亨利六世中篇第4幕第1場。肯特郡多佛附近海濱，遠處聽到海上炮聲，隨後一船長、大副、二副、水剔滿及漁人自舢板登岸，隨之登岸的有化了妝的薩福克及其他被俘的2紳士。船長說：歡樂、喧鬧、熱情的白晝已經轉進大海的胸膛，現在咆哮的豺狼已把曳着陰鬱悲慘的黑夜的惡龍們驚醒。惡龍們煽動着遲緩而鬆弛的翅膀，擁抱着死人的墳墓，從他們的霧氣騰騰的嘴裏向空中噴出污穢的黑氣。趁着這樣的時光，把我們捕獲的那些兵士喚出來，就在我們的商帆船靠着沙浮下定的時候，叫他們在沙岸上提出他們的贖金，不然的話，就讓他們把鮮血灑在沙地上。大副，這一個俘虜我毫不吝嗇地贈送給你。二副，這個人分給你作為你的一份財物。水剔滿，你把那另一個開括弧指薩福克閂括弧留作你的一份。紳士甲說：大副，你要我出多少贖金？請你說吧。大副說：1000磅，要不就卸下你的腦袋瓜。二副說：你也得出1000磅，不然也叫你的腦袋搬家。船長說：你們掛着紳士的銜頭，擺着紳士的架子，付出2000磅還嫌多嗎？砍斷這2個壞種的脖子，叫你們非死不可。渣門的弟兄們和這些家伙幹仗，送掉好幾條命，這幾個錢就夠抵償嗎？紳士甲說：老爺，我願出錢，要了我的命吧。紳士乙說：我也願出，我馬上寫信回家去取款子。水剔滿說：我捉俘虜上船，被他們弄瞎我一隻眼，開括弧向薩福克閂括弧我為報此仇，一定殺死你。依我的聖旨，那2個家伙也該死。船長說：不要急躁，叫他出錢，饒他一命吧。薩福克說：朝我這裏掛着的聖喬治勳章，我是一位紳士，不論你要我出多少錢，我一定照付。水剔滿說：我也不含糊，我的大名是水剔滿。嘿，怎麼啦？你為什麼嚇了一跳？聽說要死就害怕了嗎？薩福克說：你的名字叫我吃驚，那字音預示我的死亡。以前有個算命先生替我算過命，說我遇水而亡。可是請你不要聽了這句話就動了殺機。你的名字念得正確一點，應該是高剔埃。水剔滿說：高剔埃也好，水剔滿也好，叫哪一個名字我都不在乎。不論渣的名字受了怎樣的糟蹋，我只需將寶劍一揮，就能刮掉這污點。因此，我如果像個商人那樣有仇不報，只圖錢財，就讓我的寶劍斷掉，讓我的膀臂毀掉，讓人家向全世界宣佈我是一個懦夫。開括弧抓住薩福克閂括弧薩福克說：慢點，水剔滿，你該知道你手中的俘虜是個貴人。他就是薩福克公爵威廉德拉波勒亞。水剔滿說：穿得這樣破爛，還說什麼薩福克公爵嗎？薩福克說：這身破爛和公爵無關。
天神還化妝出遊呢，我為什麼不可以？船長說，可天神是不會被人殺害的，你卻免不了要吃他一刀。薩福克說，你這無名小卒，亨利皇上的血親，蘭開斯特皇室的貴胄，決不能在你這下賤的奴僕手中喪命。你以前不是替我牽過馬、執過凳嗎？你不是曾經光着頭，跟在我的披着華麗馬氈的健騾身邊跑着，只要我搖一搖頭，你就感到無上的幸福嗎？當年我和瑪格萊特皇后一同享受盛宴的時候，你那一次不是替我們執杯把盞，跪在我們的酒席筵前，絕食我們的殘熬剩羹。你回想一下這些事情，就會使你心虛氣餒，就會使你的氣焰瓦解冰消。你當年是怎樣站在我的前廳裏恭恭敬敬地等候我的來臨？我曾用我的手賜給你恩惠，現在我就用這隻手來制止你的狂妄的舌頭。水剔滿說，船長，你說我該不該把這落難的公子哥兒給宰了？船長說，且慢，他剛才用話傷了我也要用言語來刺他幾下。薩福克說，下賤的奴才，你是個蠢人，你說的只能是蠢話。船長說，把他帶到舢板上去，砍掉他的腦袋。薩福克說，你要想保住你自己的腦袋，你就不敢砍我。船長說，我敢，波勒。薩福克說，波勒。船長說，破落老爺大人。破水桶、污水溝、金水池，你肚子裏的骯髒東西把英國人喝的清澈的泉水都弄髒啦！我現在要堵住你這張貪殘的嘴，叫你不能再吞噬我們國家的財富，叫你用吻過皇后的嘴唇來掃地，叫你因亨弗雷公爵的死亡而得意的那張笑臉在無情的秋風裏呲牙咧嘴，忍受秋風的嘲笑。你擅自作主替我們的英武的君王向一個國小民貧、沒有皇位的空頭國王的女兒定下婚約，這就該罰你和陰司裏的醜婆子結婚。你爬上高位，全是憑着陰謀詭計，如同野心的蘇拉一樣，是靠吮給母親的心血長大起來的。由於你，安佐和緬因被出賣給法國，由於你，反覆無常的諾曼人拒絕向我們稱臣，北卡第的人民也做起反來，殺掉那裏的總督，襲擊我們的營寨，把我們的衣衫襤褸的兵丁打傷了趕回老家。傑出的華列克以及納維爾整個家族，他們素來只要動起干戈，就一定不會失敗，也因為仇恨你的緣故，起來造反了。還有約克家族，因為他們上代有一位君王無辜被害，以致失掉皇位，並且受到暴力的殘酷壓迫，現在正燃起復仇的怒火。他們受有烏雲遮沒半個太陽的旗幟，正帶着勝利的信心前進。這裏肯特郡的百姓們也起來反抗了。一句話，恥辱和卑污混進我們皇上的宮廷，都是由你而起。滾吧，把他帶走。薩福克說，我恨不能化作天神，發出雷電，擊斃這些卑賤下流的東西。一些細微的事情常能使下等人感到驕傲。這個壞蛋不過是一隻商帆船的船長，擺起威風來居然比伊利里亞的大海盜還要厲害。冷風吸不到天鷹的血，
只能搶劫封房。我決不能死在你這戰奴手中。你的話只能激起我的憤怒，決不能使我反悔。我奉皇后之命前往法國，我命令你護送我渡過海峽。船長說：水剔滿。水剔滿說：來吧，薩福克，我護送你回老家。薩福克說：你使我毛骨悚然，我所怕的就是你。水剔滿說：在我離開以前，還要叫你認真地怕一次。哼，你現在服軟了嗎？還不跪下嗎？新史甲說：我的好爵爺，求求他吧，對他說幾句好話吧。薩福克說：我薩福克尊貴的舌頭是倔強的，他只會下令，不會討饒。我們萬不能對這些家伙卑躬屈折，使他臉上增光。不，我只對上帝和皇上下跪。除此之外，我寧可把我的頭顱放到斷頭針上，也決不能叫我的雙膝對任何人屈一下。我寧可讓我的頭顱懸掛在血淋淋的竿頭，也決不肯站在這族奴面前受辱。真正的貴族是無所懼怕的，只要你做得出，我就受得了。船長說：把他牽走，不准他再水都。薩福克說：來吧，兵士們，盡量拿出你們殘暴的手段，那樣才能使我的死亡永遠留在人們的記憶中。為人們被卑賤的人殺害，那是常有的事。口若懸河的特萊死在一個亡命之徒的手裏，勃魯托斯忘恩負義的手刺死了裘力斯凱撒，龐貝為野蠻的島民所害。今天我薩福克也在海盜的手裏喪生。開括弧，水剔滿帶眾人押薩福克下。閂括弧，船長說：這幾個定下贖金的人，你們當中可以派一個回去接洽取款，此刻就走，其餘的人都跟我來。開括弧，除新史甲外，餘人俱下。閂括弧，水剔滿剛薩福克屍體從上。水剔滿說：把他的頭顱和屍體留在這裏，等他的情婦、皇后來替他安葬。開括弧，下。閂括弧，新史甲說：好淒慘的景象哦！我把他的屍體帶去見皇上，如果皇上不替他報仇，他的朋友會替他報的。在他生前，皇后那樣愛他，他一定也要替他報仇。開括弧，携屍體下。閂括弧，第二場，黑方園，喬治培維斯及約翰霍蘭德同上。喬治說：快，找一柄寶劍佩戴起來，哪怕是用木板條做的也行。他們已經幹了2晝夜了。約翰說：那麼，他們是很需要睡一會兒的了。喬治說：我告訴你，聖衣像傑克凱德打算把咱們的國家打扮起來，把它徹底翻新，面子上裝上一層新的毛茸茸的呢絨。約翰說：他真該這樣做一下，因為咱們國家的服裝已經破舊得很了。哼，我說，自從紳士們當權以來，英國這個國家已經不再是快樂的土地了。喬治說：倒霉的時代，手藝人的德行受不到尊重。約翰說：貴族們都瞧不起係着皮圍裙的人。喬治說：的確，況且好工人都不能參加皇上的國務會議。約翰說：這是實話，
可是俗話說得好，按着你的職業勞動，這等於說，當官的也應該是勞動人民。這樣看來，咱們都該當官兒了。喬治說，你這話說的真對。再也沒有比結實的手更能表明高尚的心的了。約翰說，我看到他們了，我看到他們了。那不是白斯特的兒子，那個溫漢武的燒皮匠。喬治說，他可以把敵人的皮剝下來做成皮革。約翰說，圖烏迪克也在那兒。喬治說，有了他就能把犯罪的人像宰公牛一樣全都宰掉，把行惡的人的咽喉像割小牛一樣割斷。約翰說，即公史密斯也到啦。喬治說，那就有人把他們生命的紗線紡出來啦。約翰說，來吧，來吧，我們去加入他們的隊伍。擊鼓聲。海德、圖烏迪克，即公史密斯，繼木匠某及無數群眾同上。海德說，本人傑克海德，海德這個姓是從我的假父那裏繼承下來的。迪克，開括弧，旁白，閂括弧，不如說，因為偷了一桶飛魚才得了這個姓。海德說，我們的敵人在我們面前一定要垮台，因為我們受到精神鼓舞，要把國王和皇宮大臣消滅乾淨，叫大家安靜一些。迪克說，大家放安靜點。海德說，我的父親是一位摩提麥貴族。迪克，開括弧，旁白，閂括弧。他爹是個老實人，是個善良的泥水匠。海德說，我母親是普蘭塔奇納特家族的小姐。迪克，開括弧，旁白，閂括弧。我跟他很熟悉，她是一個接生婆。海德說，我的夫人出身於花篇名門。迪克，開括弧，旁白，閂括弧。的確，她是一個貨郎的女兒，賣過不少花邊。史密斯，開括弧，旁白，閂括弧。不過近來她因為不能帶着貨色到處兜銷，已經改行，在家裏替人家將洗衣服了。海德說，由此可見，我的家庭是一個體面的家庭。迪克，開括弧，旁白，閂括弧。對啦，憑良心說，那田野就是個體面的地方。他是在田野裏一處籬笆底下出世的，因為他爹除了寄居在牢房以外，是上無片瓦的。海德說，我本人英勇無比。史密斯，開括弧，旁白，閂括弧。那是一定嬲，窮人氣粗。海德說，我能吃苦。迪克，開括弧，旁白，閂括弧。那是沒有問題的，我親眼見過他連着3天在市集上挨到鞭打。海德說，我既不怕劍，也不怕火。史密斯，開括弧，旁白，閂括弧。他當然不怕刀劍，因為他的衣服破得已經使刀劍沒有用武之地了。迪克，開括弧，旁白，閂括弧。不過我看他是怕火的，因為他偷羊被捉，手上打過烙印。海德說，你們大家都要勇敢，因為你們的領袖是個勇士，他發誓要進行改革。以後在我們英國，
3個半便士的麵包只賣1便士，3度箍的酒壺要改成10度箍。我要把喝淡酒的人判作大逆不道，我要把我們的國家變成公有公享，我要把我所騎的馬送到溪蒲散市場那邊去放清。等我做了皇上，我是一定要登基的。群眾說：上帝保佑吾皇陛下。凱德說：好百姓們，我謝謝你們。我要取消貨幣，大家的吃喝都歸我承擔。我要讓大家穿上同樣的服飾，這樣他們才能和睦相處，如同兄弟一般，並且擁戴我做他們的主上。狄克說：第一件該做的事，是把所有的律師全都殺光。凱德說：對，這是我一定要做到的。他們把無辜的小羊宰了，用它的皮做成羊皮紙，這是多麼豈有此理！在羊皮紙上亂七八糟的寫上一大堆字，就能把一個人害得走投無路，那又是多麼混賬！人家說蜜蜂能刺人，我可要說刺人的是蜂蠟，因為我只要用蜂蠟在文件上打一個指印，我就再也不屬於我自己了。什麼事？誰來了？素人戴切特冇地方之書吏上。史密斯說：他是切特姆的書吏，他會寫會念，還會記帳。凱德說：該死！史密斯說：他正在替孩子們寫字帖，我們把他找住了。凱德說：那麼他準是個壞蛋。史密斯說：他衣袋裏放着一本書，書上還有紅字。凱德說：嘿，既然如此，他一定是個會畫符念咒的人。狄克說：可不，他還會寫契約，寫那衙門裏通用的字體。凱德說：那就叫人沒辦法了。人倒是個規矩人，照我看，除非證明他有罪，可以不殺他。到我面前來，小子，我要親自審問你。你叫什麼名字？書吏說：以馬內利。狄克說：這個名字他們常寫在文件的頂上，這對你很不利呢。凱德說：由我來問。你這人是經常為自己簽名呢，還是像一個忠厚老實人那樣替自己畫上一個記號呢？書吏說：老爺，我感謝上帝，我是個有教養的人，我能簽名。群眾說：他招供了，把他帶走。他是一個壞蛋，是個叛徒。凱德說：把他帶走。我說：把他的筆墨套在他的脖子上，吊死他。開括弧。若干人那書吏下。閂括弧。邁克爾上。邁克爾說：咱們的主將在哪裏？凱德說：我在這兒，你這怪人兒。邁克爾說：快逃，快逃，快逃！亨弗雷史泰福德爵士和他的兄弟率領皇家的軍隊來到近邊了。凱德說：站住，混蛋，站住，不然我就砍掉你。他是個何等人，就有何等人對付他。他不過是個騎士，對吧？邁克爾說：對。凱德說：要和他平等，我馬上就封我自己做個騎士。開括弧。跪。閂括弧。約翰摩提默爵士請起。開括弧。起立。閂括弧。現在去和他幹一場吧。
肯弗雷史泰福德及其弟威廉率鼓手及兵士上。史泰福德說：反叛的賊徒們，你們是肯特郡的渣子，早就該上斷頭台了。快些放下你們的武器，回到你們的茅屋去，撇下這個搗蛋鬼。你們肯反正，就能得到皇上寬恕。威廉說：如果你們執迷不悟，皇上就要大發雷霆，對你們定斬不饒。要想活命，就趕快投降。海德說：這幾個穿綢果斷的奴才，不用理他們。好百姓們，我還是對你們說幾句。我不久就要治理你們，因為我是皇位的合法繼承人。史泰福德說：混蛋，你爸爸不過是個泥水匠，你自己是個裁縫師傅，你能否認嗎？海德說：亞當也不過是個園丁啊。威廉說：那又怎樣呢？海德說：嘿，是這樣，當年馬契伯爵愛德蒙摩提默娶了克萊倫斯公爵的女兒，對嗎？史泰福德說：對的，先生。海德說：他替他一胎生了2個孩子。威廉說：那是瞎說。海德說：是嬲，問題就在這裏。可是我說，那是真的。其中大的一個交給乳母餵養，不料被一個要飯的女叫花子拐走了。這孩子長大成人，不知道自己的出身，不認識自己的父母，就學了泥水匠的手藝。他的兒子就是我。你們如果能駁倒我，就駁吧。迪克說：是啊，這件事太真實了。按道理，他就該做皇上。史密斯說：老爺，他替我爸爸砌了一堵煙通，至今那磚頭還在，可以作為證據。你們是駁他不倒的。史泰福德說：這家伙胡說八道，連他自己都不知道是說的什麼。你們眾人能相信他的話嗎？群眾說：我們信他。你們快滾吧。威廉說：傑克海德，這些話都是約克公爵教給你的。海德開括弧旁白刪括弧，他核說：這都是我自己揪出來的。開括弧揚聲刪括弧號白，小子們，去替我對你們的國王說，看在他父親亨利5世老王的面上，我讓他當國王，可我要做他的攝政王。迪克說：還有一件，蔡伊芬爵出賣了緬因采地，我們要求把他的腦袋送來。海德說：很有道理。丟了緬因，英國就殘缺不全，若不是仗着我大力支持，他就得拄着拐杖走路了。眾位王爺弟兄們，我告訴你們，蔡伊芬爵把我們的國家閹割了，把他弄成一個太監了。還有一件，他會說法國話，可見他是個賣國賊。史泰福德說：這說的都是些什麼愚蠢透頂的糊塗話那？海德說：咦，回答我啊，看你能不能？法國人是我們的敵人，那麼很好，我只問你這一點，會說敵人語言的人能不能做一個好大臣？群眾說：不能，不能，我們一定要他的腦袋。威廉說：好吧，好言好語跟他們講不通，那就只有發動皇家的軍隊向他們進攻啦。史泰福德說：傳令官去到各城各鎮去宣佈，誰附和海德，誰就是反叛。
誰要是在開仗以後臨陣脫逃，就把誰當着他妻兒老小的面，在他的門前吊死，作為示眾的榜樣。凡是願意擁護皇上的，跟我來。開括弧史泰福德兄弟二人率領眾兵示下。閂括弧海德說：凡是愛護平民的，跟我來。表現出你們男子漢的氣概，這是為自由而戰。一個貴族，一個紳士也不要。除了穿釘鞋的老粗以外，誰也不要。這些人都是省吃儉用的老實人，他們都樂意跟着我們跑，只不過沒有膽量出頭罷了。狄克說：敵人已經擺好有秩序的陣勢，向我們這邊開過來了。海德說：我們只有亂到頭才有秩序，這就是我們的陣勢。來，向前進發。開括弧同下。閂括弧第三場，黑方原上另一戰場，擊鼓吹號，雙方上場交戰，史泰福德兄弟相繼被殺。海德說：亞希福的屠戶狄克在哪兒？狄克說：在這兒，主帥。海德說：那些家伙都被你像宰牛宰羊一樣幹掉了，你剛才那股勁兒，簡直如同在你自己的屠宰場裏一樣。因此我要重重賞你，把4旬齋恢復到原來的日數，准你每個禮拜屠宰99隻牛羊。狄克說：盡夠盡夠，再多我也不要了。海德說：說實在的，這是你應得的，不能再少了。這件戰利品我得穿上。開括弧穿上亨弗雷史泰福德的鎖子甲。閂括弧這兩具屍首拴在我的馬後邊，我要把他們拖到倫敦。到了那裏，我還要叫市長向我們獻劍。狄克說：我們如果要轟轟烈烈地幹一陣，就得打開監牢，放出犯人。海德說：不用擔心，一定辦到。來，揸門向倫敦進發。開括弧同下。閂括弧第四場，倫敦宮中一室。亨利王手持群眾請願書，邊走邊讀，皆同勃金漢及蔡伊上。稍遠處，瑪格萊特皇后手捧薩福克首級哀啼。瑪格萊特皇后說：我常聽說，悲傷使人心軟，使人膽怯而喪氣。因此，我必須停止哭泣，決心報仇。可是誰能看到這個而不傷心落淚？我要把他的首級放在我怦怦跳動的胸前，但我想擁抱他的身體，他的身體卻在哪裏呢？勃金漢說：陛下對叛民們的訴願書打算怎樣答覆？亨利王說：我要派遣一位主教去對他們開導。要叫這麼眾多的餘民死在刀劍之下，上帝是不准的。我要親自和他們的主將海德談判，以免流血的戰爭把他們毀滅。不過，且慢，等我把訴願書再看一遍。瑪格萊特皇后說：啊，野蠻的賊子們啊！這副標緻的臉蛋兒，好像在天空遨遊的星宿一樣，曾經管理過我的命運。難道他不能強制那些不配瞻仰他的人們發善心嗎？亨利王說：蔡伊賢兄，傑克海德發誓要割下你的頭顱呢。蔡伊說：不錯，可我希望陛下割下他的頭顱。
亨利王說：怎麼樣，夫人？還在為薩福克的死傷心嗎？假如我一旦死去，親愛的，只怕你未必會這樣傷心吧。瑪格萊特皇后說：不，我的愛，那我就不止傷心，我是要為你自盡的。一差官上，亨利王說：怎麼？有什麼消息？你為什麼來得這般匆忙？差官說：叛徒們已經到了蘇斯華克，快逃吧，我的主公！傑克凱德自封做摩提麥勳爵，自稱為克萊倫斯公爵的後裔。他公開地把陛下叫做篡位者。他宣布要在威斯敏斯特大寺院登基。他的軍隊是一群衣衫襤褸的粗漢和鄉下佬，又粗野又殘暴。亨弗雷史泰福德爵士弟兄倆陣亡以後，他們更加猖狂起來。他們說一切念書人、律師、大臣和紳士都是盜蟲，都該處死。亨利王說：背逆的人們，他們不知道自己幹的是什麼事。勃金漢說：仁慈的皇上，我們退到吉林厄斯去吧，在那裏等候勤王的軍隊來掃平他們。瑪格萊特皇后說：倘若薩福克公爵還活着，這些肯特郡的叛徒們是不難掃平的。亨利王說：蔡伊賢兄，叛賊們對你懷恨，我看你還是跟隨我們去到吉林厄斯的好。蔡伊說：那樣會牽累陛下，使聖宮遭到危險。他們見到我就會起兇心，所以我決定留在倫敦城內，把自己隱藏起來，不和別人來往。另一差官上，差官閱說：倫敦橋已被凱德佔領，百姓們都拋下家室，紛紛逃難。有一伙地踎流民，趁火打劫，和叛徒們聯合起來。他們共同發誓要搶劫城市和你的皇宮。勃金漢說：不能耽擱了，我的皇上，快走，上馬快走。亨利王說：走吧，瑪格萊特。上帝是我們的希望，他會拯救我們的。瑪格萊特皇后說：薩福克已死，我的希望是完結了。亨利王開括弧向蔡伊閂括弧說：賢兄再見，不要對那些肯特叛徒們存什麼指望。勃金漢說：不要信賴任何人，以免被人出賣。蔡伊說：我唯一的信賴是我的坦白的胸懷，問心無愧就能堅強。開括弧同下閂括弧第五場銅錢倫敦塔斯海爾斯勳爵及漁人上城頭，數市民來自場外。斯海爾斯說：情形怎樣？傑克凱德殺掉了嗎？市民甲說：沒有，大人，大概沒有殺掉，他們已經佔領了倫敦橋，阻擋他們的人都被殺害了。市長大人盼望你派兵去幫他防守京城。斯海爾斯說：我如果能夠抽調出援軍，就交給你指揮，可是我自己也正在受到他們的騷擾，叛徒們正向本塔進攻，想要佔領它。你趕快去到史密斯菲爾地方設法徵集一支軍隊，我派馬太高夫到那邊去支援你。望你為皇上、為國家、為你們自己的生命而奮勇作戰。話就說到這裏，再見，我還有事去呢。開括弧同下
山括弧第6場銅錢炮街傑克凱德率黨羽上，以手杖敲擊倫敦石礎。凱德說：現在我摩提默已成為京城的主人，我此刻坐在這倫敦石礎之上，發布命令，在我統治的第1個年頭裏，廖管子只准淌出冰紅酒，費用由市政府開支。再有一件，從今以後，大家都該稱我摩提默爵爺，誰敢不遵，就判他叛逆之罪。一兵士奔上，兵士說：傑克凱德，傑克凱德。凱德說：臭死他！開括弧，縱殺死兵士。山括弧，史密斯說：這家伙如果是個伶俐人，他就再也不敢叫你傑克凱德了。我想他總該受到一次教訓啦。迪克說：啟稟爵爺，在史密斯菲爾那邊有一支人馬集結起來了。凱德說：走，揸去跟他們幹一仗。慢點，你們先去放火把倫敦橋燒掉，如果你們有本領，就把倫敦塔也燒掉。好，我們走吧。開括弧銅下山括弧第7場銅錢史密斯菲爾鳴鼓吹號。凱德及其部下從一側上，眾市民及馬太高夫率領的皇家軍隊自另側上，雙方交戰，眾市民潰敗，高夫被殺。凱德說：幹得不壞，眾位，現在你們去幾個人把蘭開斯特皇族的薩伏伊宮殿拆掉，再去幾個把別的宮邸拆掉，把他們全都毀掉。迪克說：我要向爵爺提出一個請求。凱德說：你用爵爺這個稱呼，看在這個稱呼的份上，你的請求一定得到批准。迪克說：我只請求英國的法律必須從你的口裏發出。約翰開括弧旁白山括弧乖乖，這樣一來，咱們的法律都會是痛死人的法律了，因為他嘴上被刺了一槍，相處至今還未合口呢。史密斯開括弧旁白山括弧可不，約翰，咱們的法律都會是臭烘烘的法律了，因為他吃了乳酪烤餅，嘴裏還在發臭呢。凱德說：我已經考慮過了，一定這樣辦。去把國家的檔案全燒掉。今後我的一張嘴就是英國的國會。約翰開括弧旁白山括弧以後大概會出現咬人的法律了，除非拔掉他的牙齒。凱德說：從今以後，一切東西都是公有公享。一信差上，信差說：我的爵爺，這裏是一份財物，一份財物。蔡伊勳爵已經捉到了，就是他把法蘭西的城市出賣了的，也就是他強迫我們繳納21種1/15稅和每磅付1先領津貼的。喬治培維斯亞蔡伊上。凱德說：為了這些事就該把他砍10次頭。嘿，你這穿絨布的、穿不羈的、穿粗麻布的爵爺，現在你可正好落在我的皇權管轄之下啦。看你怎樣對孤王解釋你為什麼把諾曼第放棄給法國太子巴西麥富先生，當着摩提默爵爺的面，叫你知道我就是一把掃帚，這把掃帚要把你這骯髒東西從宮廷裏掃出去。
你存心不良，設立什麼文法學校來腐蝕國內的青年。以前我們的祖先在棍子上面刻道道兒就能計數，沒有什麼書本兒，你卻想出印書的辦法，你還違背皇上和皇家的尊嚴，設立了一座造紙廠。我要徑直向你指出，你任用了許多人，讓他們大談什麼名詞啊，什麼動詞啊，以及這一類的可惡的字眼兒，這都是任何基督徒的耳朵所不能忍受的。你還任用了許多司法官，他們動不動就把窮人們召喚到他們面前，把一些窮人們無法回答的事情當作他們的罪過。你還把窮人們關進牢房，只是因為他們不識字，你甚至還把他們吊死。可是正因為他們不識字，他們才最有資格活下去啊！你騎馬一定要在馬身上鋪下一條馬氈，這是有的吧？蔡伊說，那有什麼不對？海德說，哼！比你更誠實的人連長褂子都穿不起，你就不該讓你的馬披上馬氈。迪克說，誠實的人只好穿着襯衣去做工。就拿我自己說吧，我這當屠戶的就只好這樣。蔡伊說，你們這些肯特郡的人。海德說，你說肯特郡怎樣？蔡伊說，我只要說一句話，這叫做地則善矣，而人事則日非。海德說，把他拖出去，把他拖出去。他在吊民呢？蔡伊說，等我說完，隨便你們把我送到哪裏。肯特郡，據凱撒大帝的隨感錄裏所記載的，是我們英格蘭最文明的地方。這地方非常可愛，因為物產豐富，當地人民開明、勇敢、活潑、富裕。因此我希望你們不至於缺乏善心。我既沒有出賣緬因，也沒有在我手裏喪失諾曼第，相反地，為了恢復這些土地，我犧牲生命也在所不惜。我一向主張公道，如果有人向我哀訴，向我流淚，就能打動我的心；如果對我行賄，就決不能得到我的寬恕。我向你們收稅，除去為了維持皇上、維持國家和百姓以外，還有過什麼別的用途？我贈送給學者們大量獎金，因為皇上很器重我的學識，並且也看到上帝譴責愚昧，而學問則是人們借以飛升天堂的羽翼。除非你被魔鬼附在身上，你是斷斷不能下手殺我的。我為了你們的利益，曾用我3寸不爛之舌游說外國君主。海德說，得啦，那一次打仗你出過力。蔡伊說，為人們能夠運用手腕，我常能打擊我所從未見過的人，而且能把他們徹底摧毀。喬治說，鬼鬼祟祟的膽小鬼，你是趁人不防，捉弄人嗎？蔡伊說，我為保障你們的福利，辛苦得面色慘白了。海德說，那就打他一個耳光，包能叫他臉上恢復紅潤。蔡伊說，我為窮人們處理案件，晝夜辛勤，累得我渾身是病。海德說，那就送給你一碗補血湯，送給你一把斧子去施行手術。迪克說，漢子，你為什麼發抖？蔡伊說，是我的秋風病發作了，並不是害怕。海德說，嘿，他向我們點頭那，似乎是說，我要報復你的。我倒要看看，
如果把他的腦袋掛在竿尖上，會不會安穩一些？拖他出去，砍掉他。蔡伊說：你說我到底犯了什麼大罪？我在錢財上或是榮譽上做過錯事嗎？你說我的箱子裏裝滿訛詐來的金銀嗎？我的服飾過分華麗嗎？我害過什麼人？你叫我非死不可。我這雙手從未沾染過無辜者的鮮血，我這胸懷從未掩藏過什麼欺人作惡的念頭。免我一死吧。海德開括弧旁白閂括弧。我聽了他的話，真有些不忍。不行，我得克制住這種軟心腸，一定叫他死。他討謠的話說得這樣好，單為這一件，他就該死。把他帶走。他舌頭底下有個妖精，他不提上帝的名字。走，把他帶走。我說，立刻砍下他的腦袋。然後再衝進他女婿詹姆士克羅密爵士家裏，砍掉他的頭，把他兩個的頭用2根桿子掛起來，帶來我看。眾人說：遵命。蔡伊說：同胞們，如果你們祈禱的時候，上帝像你們這樣狠心，你們死後的靈魂還有希望得救嗎？發點慈悲，饒我一命吧。海德說：把他帶走，照我的命令行事。開括弧素人納賽伊下閂括弧。這國度裏最高貴的貴族也不能把腦袋戴在肩膀上，除非他向我納貢。任何女子不准結婚，除非讓我在她丈夫之先享受初夜權。一切人的財產都作為代我保管的。我還規定任何人的老婆心裏愛怎樣就怎樣，口裏說怎樣就怎樣，丈夫不准干涉。迪克說：我的爵爺，我們什麼時候去溪蒲散市場提取單據上的物品？海德說：哈，馬上就去。眾人說：真妙啊！叛黨用竿挑蔡伊及其細的頭顱上。海德說：這不更妙嗎？他倆活着的時候親熱得很呢，讓他們親個嘴吧。再把他倆分開，要防着他倆再串通了出賣法國的城市。兵丁們，洗城的活兒留到夜晚再動手。現在要把這2夥人頭挑起來掛在我們馬前，作為儀仗。我們來騎馬遊街，遇到轉角的地方，就讓他倆親一次嘴。走吧。開括弧同下閂括弧。第8場。銅錢。蘇士雅克。鳴鼓吹號。海德及其全部黨徒上。海德說：上乳街，轉往聖麥格納斯街角，殺掉他們，幹掉他們，把他們迎到泰晤士河裏。開括弧吹起談判號聲，接着吹收兵號。閂括弧我聽到的是什麼聲音？我正在下令砍殺，誰敢叫吹收兵號、談判號？勃金漢及魯克列福出隊上。勃金漢說：敢打擾你的人在這兒啦！我們通知你，海德，我們是皇上派來的欽差，要對那些被你煽動起來的老百姓講話。我們現在宣布，凡是願意拋棄你，各自回家安守本分的人，都可得到赦免。克列福說：同胞們，
你們打算怎樣？你們是願意改過自新，接受我們提出的寬恕呢，還是願意聽從一個逆賊把你們帶到死路上去呢？誰要是愛戴皇上，擁護他的寬大赦免，就把帽子拋向天空，並且說：上帝保佑吾皇陛下。誰要是懷恨皇上，也不尊敬皇上的父親，那位震動整個法國的亨利五世陛下，就向我們揮着兵器走到另一邊去。眾人說：上帝保佑吾皇，上帝保佑吾皇。凱德說：怎麼，勃金漢和克烈福，你們好大膽哇！再說你們這些下賤的黃泥腿子，你們相信他嗎？你們要把赦免證套在脖子上去被吊死嗎？我用寶劍打開倫敦的城門，就為的是好讓你們在蘇士瓦克的白鹿宮前背叛我嗎？我原以為你們在恢復古老的自由以前決不會放下武器，可你們全是些膽小鬼、可憐蟲，喜歡在貴族手下當奴隸，讓他們壓斷你們的脊梁，霸佔你們的房屋，當着你們的面姦淫你們的妻女吧。至於我去幹我自己的事，就這樣叫上帝的懲罰落到你們眾人的頭上。眾人說：我們擁護凱德，我們擁護凱德。克烈福說：你們說要擁護凱德，難道凱德是亨利五世老王的兒子嗎？他能帶領你們攻進法國的心臟，把你們當中最卑賤的人封做公爵、伯爵嗎？哎呦呦，他連個家也沒有，想逃也無處可逃。他除了搶奪你們的朋友，搶奪我們靠搶來的東西過日子以外，他就不知道怎樣謀生。若是正當你們鬧事的時候，那些新近被你們打敗了的可怕的法國人乘機渡海入侵，打敗你們，那不是丟臉的事嗎？在我們內戰期中，我已經看見法國人在倫敦大街上昂頭闊步，逢人便罵一聲懦夫，寧可讓10000個出身卑賤的凱德流產，也不該哀求法國人憐憫啊！到法國去，到法國去，把你們丟掉的東西奪回來，體恤體恤英國吧，這是你們的祖國啊！亨利皇上有錢，你們眾人有力有勇，上帝一定站在我們這一邊，我們必勝無疑。眾人說：擁護克烈福，擁護克烈福，我們跟從皇上和克烈福。凱德開括弧旁白閂括弧，這伙群眾真像雞毛一般，風吹兩面倒。一提到亨利五世的名字，就能煽動他們幹一切壞事，甚至使他們把我一個人孤零零地撇下在這裏。我看到他們交頭接耳，大概想對我來個出其不意，讓我的寶劍替我開路吧。眼見得這裏是挨不下去了，不管什麼魔鬼和地獄，我要從你們中間衝出去。老天和榮譽可以做見證，不是我沒有決心，只是由於我的部下發生可恥的叛變，我才不得不腳底加油。開括弧下閂括弧。勃金漢說：怎麼，他逃了嗎？去幾個人追他？誰能把他的首級獻給皇上，賞銀1000磅？開括弧群眾中一部分人下閂括弧。兵丁們，隨我來，我來想個辦法替你們向皇上討情。開括弧同下
山括弧第9場，肯尼厄斯堡，號統星，亨利王、瑪格萊特皇后及撒穆塞特上平台。亨利王說：從來世上當國王的，有比我的權力更小的嗎？我剛剛爬出搖籃，在9個月的幼齡就被放到國王的寶座上去。如果說有什麼老百姓想當國王的話，我這國王卻更巴不得去當老百姓。勃金漢及魯克列福上。勃金漢說：恭祝吾皇陛下安康，有好消息啟奏陛下。亨利王說：啊，勃金漢，叛賊海德被擊破了嗎？還是他暫時撤退去整頓兵馬呢？海德的許多黨徒頸繫繩索，來自台下。克列福說：主公，海德已逃，他的勢力已經瓦解。他的黨徒都用繩索套在脖子上，卑躬地聽候陛下裁決他們的生死。亨利王說：哦，蒼天啊，請把永恆的天門打開，接受我對你感謝和頌揚的誓言。兵丁們，今天你們已經贖回了自己的性命，表現出你們是如何熱愛你們的軍長和國家。以後望你們如同今天一樣安守本分。我雖然命途多輾，可是我可以向你們保證，我決不會刻薄寡恩。如今我感謝你們，寬恕你們，遣散你們各歸原籍。眾人說：上帝保佑吾皇，上帝保佑吾皇。一差官上。差官說：啟奏吾皇，約克公爵新近已從愛爾蘭歸來，他率領着一支由愛爾蘭強悍的鄉勇們組成的強大隊伍，一路耀武揚威，向這邊開了過來。他口口聲聲說他進軍的目的是要把他稱作逆賊的撒穆塞特公爵從你的身邊清除出去。亨利王說：這真是左狼右虎，我的國家竟遭受到海德和約克的兩面夾攻，好比一隻航船剛剛逃過一陣風浪，又受到海盜襲擊。如今海德剛被擊潰，隨即就有約克起兵追隨他的後塵。勃金漢言兄，我請你去見約克，問他興師動眾是為了何事。告訴他我這裏就要把愛德蒙公爵送進倫敦塔獄。撒穆塞特，我不得不將你暫時送往塔獄，等把約克的軍隊解散以後再說。撒穆塞特說：主公，我甘願入獄，也甘願就死，只要對國家有利。亨利王說：不管怎樣，你措辭必須溫和，因為他性情蠻橫，如果用語言觸犯了他，他是不能容忍的。勃金漢說：我的主公，我一定遵照你的吩咐，請你放心，我一定小心應付，一切事情都會好轉的。亨利王說：來吧，御妻，我們回宮去吧。我們必須學會更好地處理國政，只怕在我這一段多災多難的統治時期，臣民們是怨聲載道的。開括弧同下山括弧第10場，肯特郡，艾登士花園。海德上。海德說：還提什麼野心？還說什麼我自己，我身配寶劍，一表堂堂，卻白白地忍飢挨餓。5天以來，我一直藏在林子裏，不敢露面，因為全國到處都要捉拿我。可是我現在飢餓難忍，即便賒給我1000年的生命，我眼前也挨不過去。
因此，我翻過一道磚牆，來到這座花園，看能不能吃點青草，或是揀到一點生菜什麼的，在這大熱天裏，讓腸胃清涼一下，總還不錯。說到生菜，就使我要想到頭盔，這東西似乎是注定對我有益的。有好多次，若不虧有個頭盔護着，我的腦袋瓜早就被鋼斧劈開了。又有好多次，當我在行軍的路上，口渴得厲害，我就用它盛水喝。話說回來，此刻我卻不得不用生菜來充飢。艾登上，眾僕遠隨。艾登說：我的天主，一個人能在這樣一個幽靜的花園裏散散步，誰還高興到宮廷裏去過那營營擾擾的生活？我對於父親留給我的這份小小的產業深感滿意。我看他賽過一個王國。我並不想利用別人的衰落來使自己興旺，我也不願意勾心鬥角來增加財富。我只求維持住我的產業，能夠周濟窮人，就心滿意足了。海德開括弧旁白閂括弧。我未經許可就進入私人的園地，這裏的主人要來捉我了。開括弧揚聲閂括弧。嘿，惡棍，你要出賣我，拿我的頭顱去向英皇領取1000磅的賞金，是吧？可是在你我分手以前，我要叫你先吃我一刀。艾登說：妄看，不管你是誰，我和你素不相識，我為什麼要出賣你？你闖進我的花園，像賊一樣偷竊我園裏的東西，藐視我這座花園的主人，翻越我的園牆，這還不夠壞嗎？你為什麼還要用無賴的話來觸犯我？海德說：觸犯你？哼，哪怕流出最高貴的血，我還要羞辱你一頓呢。對我仔細瞧瞧，我已經5天沒吃肉了。儘管如此，縱然你再叫5個人來和你一齊上，我若不叫你們一個個躺下，死得像門上的釘子一樣，我就請求上帝不再讓我在世上啃青草。艾登說：不能，只要英國存在一天，我決不能讓人家說我這位肯特郡的紳士亞歷山大艾登仗着人多勢眾，欺負一個餓別了的人。睜大你的眼睛對我看，看你能不能虛張聲勢把我嚇倒。揸兩渾身比一比，你比我差得遠呢。你的手指比得上我拳頭上的一根小指頭，你的腿比起我這像樹幹一般的大腿來，只能算是一條枝芽。我一隻腳就抵得過你全身的氣力。如果我揮動我的胳膊，那就等於替你掘好了墳墓。你若想用你的一張利嘴來討便宜，我的嘴也決不饒你。嘴裏說不清楚的事情，讓我的寶劍來解決。海德說：真碰上了一條硬漢。我的寶劍，假如你捲了封印，假如你在回到俏女以前，不把這大漢剁成碎塊，我定要懇求天神把你變成釘鞋底的釘子。開括弧兩人交戰，海德倒地。閂括弧哎呀，他殺了我啦！我被殺不是由於別的，只是由於飢餓。如果我把錯過的10頓飯都吃下去，縱然來1萬個魔鬼向我進攻，我也抵抗得住。
你這園子枯萎吧，叫你從今以後成為住在這裏的人們的墳場，因為海德的不可征服的靈魂從此消逝了。艾登說，原來死在我的劍下的就是那逆賊海德嗎？劍惡，你立下這場功業，我要尊你為神，死後還要將你懸掛在我的墓側。你劍鋒上的血跡，我永不拭去。你帶着它，猶如帶着勇士的紋章，為你主人爭光。海德說，艾登，別了，你為你的勝利而自豪吧。替我捎個信給肯特郡的人民，就說他們失去了自己的一個最好的人，同時望你勸告世人，勸他們都做膽小鬼，因為像我這樣一個人，從來是天不怕地不怕的，不是被勇力所擊敗，卻是被飢餓所擊敗的。開括弧死刪括弧。艾登說，你這話是多麼辱沒了我，讓老天爺判斷吧。你這壞蛋，死吧！養出你這壞蛋的婆娘也得到報應。我用寶劍戳穿你的軀體，我恨不得再用寶劍把你的靈魂揮進地獄。我這就抓住你的腳跟，把你倒拖到糞堆上，讓糞堆做你的墳墓，然後砍下你那骯髒的腦袋，送到皇上那裏去獻功，留下你的屍身為老闊。開括弧下，眾僕拖海德屍身除下，刪括弧。